中就开始认识了。对，从国中国一认识，然后国二在一起。国中我比较有点害羞，然后比较没那么有自信。对，喜欢他很久，但也不太敢，不太敢说出来。他算是我的初恋。那刚在一起的时候，非常印象非常深刻的，非常非常棒的回忆。亲爱的老婆，想不到我们真的迎接了这一天的到来。我们从青涩稚嫩的国中，到满是惊喜的高中，再到热情奔放的大学，最后到出社会一起磨练。过程中的一次次蜕变，最后来到了现在的我们。16年真的好久好久，我一直相信是缘分，是命中注定，我们才能走到现在。也感谢你的不离不弃，感谢你的倾听，也感谢你的改变。下个阶段的人生，很开心有你的陪伴，我会继续守护你，我爱你。给他一个惊喜吧。那你觉得他的反应会是怎么样？就是很漂亮。很漂亮，我觉得很辣。很辣是你的高标准。对。庆元宵，啊，吃馒头，吃馒头。Vicky， 从现在开始是叫你老婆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亲爱的宗彦同学，老公，谢谢16年前的那天，你鼓起勇气在即时通上向我告白。谢谢你坐在我的后面，每天捉弄我逗我开心，就是因为这样让我喜欢上了你的幽默风趣。虽然这段感情一路走来历经了风风雨雨，但我从来没有放弃。我的执着告诉了我，你就是那个对的人。那就再一个，而且还给你一个名，对，勾一下这样。好，来，下午再一次哦，来，三，来。宗彦志杰，我觉得你们一向是最棒的。这30年来，志杰总是很独立，做好每件事情。我希望你们一直幸福下去。组成一家庭不简单，希望你们能够。夫妻相敬如宾，女儿孝敬公婆，相夫教子。爸爸妈子，谢谢你们，这30年来。教育我成为一个这么好的人。那以后我跟宗彦会一起好好生活，然后我还是一样，也会一直照顾着你们。我们一家人就是开开心心的继续生活下去。我跟宗彦会好好相处的。
加油！加油！很多人问我为什么可以跟一个人在一起这么久，不会腻吗？因为只有我知道，每一天跟你在一起是多么的快乐、新鲜又有趣。谢谢你参与了我的青春，往后的日子我愿意爱护你、珍惜你、支持你、陪伴你，永不离弃。请牵起我的手，一起度过每一个属于沈先生和沈太太的日常。我爱你，永远爱你的老婆金珊。